期间。是啊，于是我没有时间来逛街。啊，你现在不是已经忙完你一轮的工作了吗？又要开始忙了。要开始忙怎么样？你是工作？应该会从今年的六月忙到明年的六月。满了，满了。挺好的。那是戏剧的演出吗？对。嗯，所以接下来的剧集是什么？可以稍微透露一下。我接下来拍的一部戏叫《三个愿望》，是跟黄碧人，就是夏乐夫出的一个作品。对，所以还挺期待。就是我小时候看到你是长大。可是我相信，就算碧人姐听到，她也不会觉得难过，因为毕竟她真的很早出道，很早，而且你年纪很小。在看的时候是我在小学的时候，嗯，像九层糕，对，大家印象都非常深刻。所以那天在操场的时候看到她，而且是有 starstruck， 我都不懂她说什么，就碧人姐。对，我就有点尴尬。是你跟他的这个角色方面，他饰演我的母亲，然后我是他的女儿。哎，很好，会有很多对。然后王天才是我的爸爸。真的吗？是。然后包宣婷是我的哥哥。OK。他阿伯是我弟弟。OK OK。眼睛小小，很可爱。是俊生。俊生，对，知道。我们之前有看这个《除非你脚下》，就知道他演的是后卫。对不对？应该是前锋是个，他是后卫，印象深刻，是非常可爱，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一下，什么时候会开拍？下个礼拜就开拍了。嗯，然后每次拍都拍差不多两个月。嗯，三个月吧。哎，但是有机会跟黄碧人演对手戏，是一生死而无憾。哎，这是真的，我从小就有想过说，我会不会有一天跟碧人姐拍戏？嗯，就是有想过。如今真的实现了，我觉得哇，dream can really come true。是，哇，那碧人，你当时第一次跟他接触，除了 starstruck 之外，你还抱着怎么样的一个心态？我觉得是非常专业的演员，所以我觉得自己有无形的心理压力，对，因为毕竟要跟偶像拍戏，所以会有点紧张。但是我相信他会让你觉得很自在，可以跟一个很好的对手演戏的话，可以是获益良多的乐器。是，所以呢，我们也期待着，因为真的当中有很多应该很棒的一些剧情等等。好的。